而且我们之前在宿舍的时候，你们有在地上打过？没有，他常常在地上就是可以上半身都没穿衣服，在那边做伏地挺身。哦，那一定很帅哦，而且坐在他们身上。我们的宿舍很酷，就是我们有个沙袋，有个沙包，宿舍里面挂了一个沙包这样子，然后他就会在我们都会在那边练。我那个时候也有买全套。哦，你觉得？我们就在那边，大家真的，因为他就教我们怎么。就是一些简单的动作嘛，然后我们就在那边 practice， 这样我们就练习打沙袋。哦，哇哦！可是我们自己打的时候呢，就这样蹦蹦蹦这样子。他打的时候，那你打应该是棒棒，然后他打是哦没有，他打的时候是那个沙袋大概100 pound 吧，100，它是一个架子这样。对，那个架子它踢一下会翻，会翻哦。那个架子的底下会这样立起来一点点，哦，然后会倾起来，会倾斜这样，会倾斜，我还会整个宿舍这样，然后整个墙壁都在震这样，嘣嘣，然后我们在里面那个做作业，然后墙壁上砰砰，铅笔还会飞起来。那你在台湾稍大，不然大家会以为地震的，而且很大声哦，这个他那个踢沙袋，棒，像我们打叫叭叭叭，对啊，然后他打是嘣嘣嘣。哎，你打会喊出来吗？Yeah, what kind of fighter are you? 你会 What kind of puncher are you? 有一些是，有些 I know this, I know. 有些是 silent, right? 有些是，就是对，没有有些出声的，对，有些怎么嗨，然后有些是控制他的，有些是，对，控制他的呼吸的。哦，对，因为我们以前跆拳道教练有教说你一定要喊出来，一开始是喊什么杀，哇哒这样子，什么杀声，然后叫杀这样，哦杀哦杀，然后后来就是踢的时候不知道怎么改成 KIA 叫 Kia，他说你踢的时候要 Kia，然后 Kia，好，对不起，好，对不起，所以你会吗 ？Frank 会吗？就 exhale， 对，会吐气。一般的。他有教我。 Is it? Did you make sounds? 啊，哦，所以你会嘿，谁会？不是，你要进去比赛，然后你看到一个突然嘿，对啊，嘿，我会不敢跟他打哎。你会不敢还是敢？嘿，不是，那个很像那个日本倒马机，听过吗？嘿，所以不会，不会，这一段有点吵，不好意思，不会特别选教程的，对。How do I recover from that？ 但是他有教我说为什么要吐气，为什么？就是你这样子吐气的时候，就是你被打的时候要吐气，对不对？因为你肚子这个肺里面有气的话，你被打的时候，那个气会直接被 push out。所以你这样子那个 head 会更会让你很难受，所以你没有肺里面没有气的时候，你 take the head 的时候比较不会 affect 你。所以憋气是不行的，你一定要一直保持吐气。对，你要尽量让你的肺是没有气的状态。身上是不是会内伤啊？是会内伤是不是？如果一直憋着，然后突然受到冲击，对，你一直憋着，你应该也会身体会比较紧。而且其实你听得出来，我之前打球的时候，就是我在 low post 一个阿伯，然后故意撞阿伯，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准备好接受撞击，就是因为他们就是很硬嘛，会一直把我推出去。对，我说 OK， 那我要撞一下，结果我用力一撞，我就听到他那个中气，他就的那个声音，那个感觉就是气没有出来，他憋着。对，会这样子，会这样。今天这集叫声非常的，所以就是不只是出拳的时候要，你被要挡的时候你要，对，你要吐气。I didn't know that. Yeah， 因为你每次 throw a punch，应该要 expect another punch back，被 counter， 不能直接在那边打，别人家也会打回来的。所以训练的时候就要训练自己 expect a punch。你出手的时候，这边就会有防守的空隙嘛，对，破绽，对，你就有破绽，所以你出手的时候，你要随时最好那个破绽被攻击的时候的准备这样子。但如果你是嘿，就是他那个嘿，应该就没有人敢打你了。Hey guys, thanks for watching that clip. 感谢你们收看这支影片。Don't forget to subscribe. 不要忘记订阅。And if you want to watch more, you can click right over here. 如果你想看更多，就按这里，点这边。Click.